今天很特别的，要从中医的观点来解读过敏性鼻炎。很高兴请到的是中医师陈朝龙陈医师来到节目现场。陈医师早安。主持人早，观众朋友大家早。好，陈医师哦，首先我们来谈一谈，就是说，其实，在西医的观点上，过敏性鼻炎呢和环境还有体质有很大的关系。那其实，在中医上，温度变化呢是蛮重要的一个因素，对不对？是，不管在中医西医都是一样哈，鼻子是一个非常对温度敏感的这个状况非常敏感的器官，所以只要温度一变化，鼻子就会产生一些反应，会鼻塞啊、流鼻水啊、流鼻涕都可能。因为冷空气来了嘛，对不对？所以很多人说这个鼻子就是这个温度的这个警示器，对不对？警报器。好，那其实，在中医上好像有个观点，就是说，其实过敏性鼻炎呢，跟很多的这个部位的功能失调有很大的关系，对不对？是。哪些部位呢？以中医的观点，跟3个脏腑比较有关联哈。是。第一个是肺。那肺就代表我们的呼吸系统，是。第二个是脾，脾是我们的消化系统，第3个是肾，肾跟我们先天的遗传比较有关系，所以我们中医讲补土生金，然后补肺、补脾、补肾，都对这个过敏性鼻炎有很大的这个注意。好，这个肺跟肾听起来是蛮直接的关系，不过这个脾的部分哦，这等于说，消化跟我们的过敏也有关系吗？当然哈，这个我们免疫力的产生是从饮食上面来增进的，所以如果你消化不好，营养的控制不好啊，当然跟你的体质的改善会有绝对的关系。是 OK 好，其实不管中医或者是西医啦，其实包括很多的过敏症状哦，其实和感冒的症状是蛮类似的，对不对？很多民众应该都是会有点傻傻分不清楚，到底我是过敏还是感冒。这个我们从中医师来看说，这到底该怎么样分辨，两者有什么不同呢？其实最简单的哈，那我们从感冒来看哦，它多的过敏有几个症状。第一个，它可能会头痛，它可能会发热、会恶寒，还有呢，喉咙痛是最常看到的，这个是我们从这个症状上最容易分辨的。而且一感冒的时候，它可能3到7天，它的症状是都非常任性，而且是整天都有。那我们过敏的时候，它可能只有一个早上，或是它接触到过敏源，而且它马上会产生这个反应的动作，比如说打喷嚏、流鼻水、鼻塞啊。那如果说感冒的话呢，它可能是一个有潜伏期的这个症状。是 OK 好，所以其实最直接的判断方式就是有没有头痛或者是喉咙痛是最直接的嘛，对不对？是。好，那如果我是过敏性鼻炎患者的话，我到中医上来看门诊的话，需要做哪些治疗呢？那我们在中医的门诊上第一个用的当然是针灸针灸有些小朋友不敢针灸，我们就帮他按摩教他按摩。那当然服用我们的这个中药现在的科学中药也好，或煎剂也好，都非常的有效果。大概多久就可以看到成效？一般来讲，如果急性的时候我们做针灸，它马上会缓解；如果是比较用药粉或汤剂来煎煮来服用的话，大概几个礼拜就可以看到成效。好，其实但是预防啦还是胜于治疗嘛，对不对？所以我们就讲一下说，平常这个日常上保养之道，我们先从这个饮食来讲好了啦。多吃哪些东西呢，会有助于改善这过敏性的症状？当然我们中医讲不要偏寒偏的，走中庸之道，不要吃太刺激的这个食物，尤其在冬天不要吃太寒凉的东西，比如说冰品比如说瓜啦、水梨啊，这些比较寒凉、水分多的这些食物，我们就尽量避免。那当然，太刺激的，比如说辣的啦、炸的啦，太甜的也不要。太甜的也不要。那因为这些都会刺激到黏膜那其实这些都是黏膜的一些发炎的反应过敏性鼻炎也是这样子。OK， 好，那除了一些禁忌的食物之外如果我们平常好像在中医上呢，可以按照一些穴道来做一些保养，对不对？是不是也可以预防一些症状发生？是。那我们在中医上会教我们的临床上的一些患者我们教他按几个穴。第一个是合谷穴，合谷穴就是在我们的虎口这个附近在我们这个食指跟大拇指之间，靠近食指这一端的这个手指那在本节之后的一点点我们就按它，每次大概可以按个1分钟左右，但是力量不要太大，不要按受伤的。还有呢这个风池穴在我们脑后枕骨后面下来，我们可以凹窝的地方，这个地方压一压。还有迎香穴就是我们鼻翼的两旁这个叫鼻唇沟附近，这样来按摩都相当的有效。好，这3个重要的部位呢，不妨民众呢平常多可以按摩来预防一下这过敏性这个症状的发生了。